印度电影《起跑线》中有一句很扎心的话，如何在贫困中生存是门艺术，我会教你的，因为我经验丰富。我爸爸很穷，我爷爷很穷，我太爷爷很穷。大多数人的人生在日复一日的工作中重复，无法实现重大的突破和进展。阻止我们的因素不是客观条件的限制，而是我们自己的信念和格局。有一个概念叫赚钱格局，就是说一个人只能在你的认知格局里赚钱，你的格局决定你能赚多少。想要扩大自己的赚钱格局，让日子变得越来越富足，我们至少要做对四件事。第一，改写潜意识。俗话说，小财靠勤，中财靠德，大财靠命。命是什么呢？心理学认为潜意识正在支配你的命运，而你却称之为命运。这个世界上你看不见的东西的能量远大于你能看到的东西的能量，这是地球的规则。每处森林，每个农场，每个果园，都是我们看不见的地下之物，造就了看得见的地上之物。每个人一生要做无数个选择，往往都是由我们的潜意识在默默推动，而我们在金钱上所做的选择，同样被内心深处对金钱的观念影响着。心理学家发现，被金钱所困扰的人往往都有三种信念。第一，认为金钱等于辛苦，你必须很累才能有很多钱。第二，认为金钱等于邪恶，为富不仁，有钱就会变坏。第三，认为金钱等于风险，有钱会让你承担更大的压力。潜意识里，你不希望自己辛苦，为富不仁，承担风险，就会避开让你更有钱的机会，也就是穷人思维。有钱人和你想的不一样的作者哈维认为，不同的思维方式决定了穷人和富人的行为，从而决定了最终结果。如果你想改变果实，你首先就要改变它的根。如果你想改变看得见的，那就必须先要改变看不见的。在你的心里有一张财富蓝图，它是你对金钱的想法、感觉和行动。你永远赚不到超出这张蓝图的钱。你的财富蓝图能让你实现财富自由吗？如何给自己绘制财富蓝图？富人的17个思考和行动方法是什么呢？第二点我们要做到的是懂点经济学。你花了30分钟等公交车都没有来，是继续等还是打车去上班？哪一个选择对你的利益最大？卖家设置的各种优惠政策是怎么让你不知不觉买了很多用不上的东西呢？为什么开冰箱的时候冷藏室会亮，冷冻室却不会亮呢？生活中处处充满了经济学，对于普通来说，最重要的经济学概念就是机会成本和成本效益原则。你所拥有的一切都是你的成本，身体、时间、学识、智慧。如何将这些成本获取的收益最大化，其实就是人生不断增值的课题。牛奶可乐经济学是用经济学拆解生活的经典，作者罗伯特·弗兰克是康奈尔大学经济学和管理学教授。他主张经济学应该是一门根植于经验和观察的社会科学，而不是以数学为核心的硬科学。他在书里提出了100多个这样的问题，全部来自于日常生活经验，涉及产品设计、供求关系分析、人际关系、心理学、职场风云等等各个方面。每一个问题背后都有其经济学原理，了解了套路才能不被套路，读懂经济学才能用我们的成本换取最大的收益。第三点就是要高效运用时间。同样是上班，为什么有的人能在短时间里升职加薪，有的人就在原地徘徊呢？成功和失败的区别在于你怎么运用时间，你把时间用在哪里，哪里就会给你收获。怎么样才能既出色地完成工作，又快乐地享受生活呢？你有没有想过，什么样的人获得了更多升迁的机会，是比你更会利用时间的人？他们比你成长得更迅速，比你在同样的时间里吸取更多资源，编织人脉，处理工作和生活，从而比你更早地赢得机会。小强升职记中有一个观点，职场中人与人的竞争其实是时间的竞争，
谁开窍早，谁就会占得先机。小强就是这样一个善于利用时间的人，他为打工人提供了在职场游刃有余的方法和范本。这本书用小说的叙述手法，用故事带出他在职场升级打怪的秘籍和方法。怎样做时间管理才能不陷入忙忙碌碌？别人的突发问题打断你的时候，你该怎么样去规划自己的工作呢？怎样为自己设置目标，并且成功地实现目标？有哪些工作习惯能帮你事半功倍？这些问题都在小强的升职故事里。第四点是习惯性自律。富兰克林说，我从未见过一个早起勤奋、谨慎诚实的人抱怨命运不好。良好的品格、优秀的习惯、坚强的意志，是不会被假设所谓的命运击败的。我们控制自己的注意力、情绪、胃口和行为的能力，在很大程度上会影响我们的健康、财务安全、人际关系和事业的成败。可以说，自控力是通往目标的路上最大的绊脚石。想要节食减肥，要受得住美食的诱惑；想剁手网购，要抵得住商家的蛊惑；想考证学习，要扛得住游戏的魅惑。那么，怎么样才能提升自控力，让自律变成一种习惯呢？作为一名健康心理学家，凯利·麦格尼格尔博士的工作就是帮助人们管理压力，并在生活中做出积极的改变。通过对学生的多年观察，他发现人们关于自控的很多看法实际上正妨碍我们取得成功。比如，你把自控力当作一种美德，你就会觉得只有少数人才能拥有，而你只是个普通人，没有自控力也没关系。其实，麦格尼格尔为斯坦福大学继续教育项目开设了一门叫做意志力科学的课程，参与这门课程的人称其能够改变一生。这门课程也就是自控力一书的基础。什么是自控力呢？自控力是如何发生作用的？如何拥有自控力？这本书提供了循序渐进的方法，帮助你认清自己的目标，增强自控力，继而改变生活。毛姆说，钱能够给我们带来人世上最宝贵的东西，不求人。人这一生会遇到多少考验是不可知的，但钱至少给了我们对抗未知和坎坷的底气。2021最好的生活无非是兜里有钱，有底气对抗人生的风险和不如意，手里有书，有智慧应对生活提出的难题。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请点击订阅与分享，也可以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